刚完成了这个为问天发射进行调向控制。那么呢，随着这个问天的发射的临近呢，正在策划呢，就是天舟三号的离轨相关工作。在这之前呢，还要利用天舟三号呢进行这个变轨之后呢，在这个问天发射前呢，这个天舟三号要跟主合体进行分离。他会做手控遥操作交会对接的相关准备时刻准备着如果一旦有需要，他们就会随时的介入，确保咱们对接过程的顺利。在轨软件的更新呢，目的呢主要是让天上的设备能够抵抗恶劣太空环境的影响，同时呢对航天员的操作尽量不要带来额外的影响那么对地面来讲的话，从监视和控制的角度能够更加的这个便利和手段更加的丰富。旺旺水神，还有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台一直在喷烟的这个叫做旺旺水神雾化器，哪里买呢？可以到快点购的平台来购买。好，同时呢，现在中天的观众有好康哦，你上快点购买雾化器会送水神，也推荐大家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588 可以有相关的折扣优惠。